你怎么在这儿？我就是来找。你没事吧？哎，你能不能给我做模特？你找我就是为了这个？我是学油画的，我需要一个模特。可是我已经有兼职了，你找别人吧。我可以付你钱的。这位同学，如果你没事的话，我先走了。哎，我有很重要的事情，我有很重要的画需要模特。可是你们学油画的要找模特，不是很方便吗？为什么要找我呀？啊，还有啊，你现在是在耽误我的工作时间，我会被扣工钱的。哎，兼职能给你多少钱？我可以付你双倍，这样你开个价也行。这位同学，你现在就是在耽误我赚钱，我怕多了你赔不起。哎。手机。啊？哦。解锁。这是我的手机号。撞了你是我不对，如果要出医药费的话，你记得打给我。哎。还没回来，不是一会儿要去打工吗？什么时候才能攒够啊？小白，哪有你这么约人的呀？我只是实话实说。是啊，咱们油画系的约人做模特是个很好的理由，但你太直接了吧。可我还能怎么说？他既然把你撞了，你可以装残疾啊，让他来照顾你啊，然后你们就日久生情了。哎，别在这看着我，这咱俩战略。不过你很厉害了，能把他联系方式要到，算你狠。咱不如这样，双倍工资还算数吗？哎，燕子，嗯，帮我预约下画室。你在那儿不是工作室吗？出去写生了好几个月，那好久没打扫过了。行，咱周日去打扫一下，就这么定了。哎，嘛去啊？我先过去等着。给你回了，我给他双倍的工资。这是几？二啊！你就是二，他把你撞了，你给他钱干嘛呀？可我也没事啊。知识缺根筋，你真缺啊！我只想约他当我的模特儿。既然这样，咱们不如顺理推舟，这钱不能让他赚这么容易。小白，你这腿伤成这样，你怎么画画呀？不会后遗症吧？骨头坏死，一根腿长，一根腿短。你还没结婚呢，你没有女朋友，你就用这个了？拄拐？你们好。刘元同学你好。他这是怎么了？我。神圣。韩秋莲，下跪！你不是撞了他了吗？腿伤得很严重，我带他去医务室看了，医生说，脚踝、其他关节，还有很多地方，真的。你看，他疼得都麻痹了，这可是艺术家的手啊！你们无所谓啊，但是他，这手就废了，怎么画画呀？
这也太夸张了吧！辅漏剂嘛，效果也惨了。玉好，那这纯属骗人呢。我说你怎么这么实在呢？他一撞人给你要双份工资，你一被撞的用苦肉计享受生活，这生活多美好啊！真的。你现在第一诉求是什么呀？你告诉我。约他做模特。那不就得了吗？你信不信你现在这个状态去，你说什么他绝对什么都答应。同学你放心，人是我撞的，我会负责到底的。药费是多少？我现在转给你们。转给我，转给我。哎，不用了。你给我做模特就行了。你看，这都成这样了，他……我会照顾他的，只要我能帮得上忙。你可以平时买点饭，然后跑点腿什么的，两个人的啊。没问题，你交给我。行，今天就交给你了啊，照顾好他啊，我找你住哪儿啊。对不起啊，那我接下来，啊，你坐那儿，坐那儿就行了。那幅画，你来上色吧。嗯，上着玩就好了。上什么颜色？就跟上面一样。哦，那深蓝还是浅蓝？你看着画吧。那随便了。是你们的什么作业吗？这是我们的毕设作品。毕设作品？那我来上色真的可以吗？你上色比林子妍好多了，她不亏。我只是让你打个底，其他部分我自己来画。你对色彩的感知度很好，其他部分你自己来发挥吧。谢谢。你们毕设的主题是什么？你问题真多。那你这是在画什么？你是来问问题的吗？最后一个问题。你说。你不是来找我做模特的吗？现在。我要先考察一下模特的专业素质，不行吗？你放心，我会按时间来给你算钱的。有钱了不起。汇聚。嗯。毕设的主题是汇聚。汇聚啊。叔叔怎么了？这一戏马上就要排版了，有一个画家没交稿。没有交稿？谁啊？
就是他，叫林。哎，你给我看的国情金奖提名的那个人是不是也叫林？叔叔，你终于想起来了。你是说一直给原色投稿的这个人就是被国情金奖提名的那个人？嗯。我一直想见见这位画家，但无奈他一点不肯透露他的真实信息。叔叔，而且配色也有点阴暗了，但是画风很成熟啊。哎，你现在还是学生，能画成这样已经很不错了。你不觉得它的配色很有问题吗？配色？哦，整体是有点过于黑暗，但是也有一种颓废的美啊。只是什么？只是画能反映画家的内心，越有故事的画家越能创造出有价值的画。画只是一种表达而已。画确实是画家的自我表达跟沟通世界的方式，但是画本身也创造价值啊。画画仅仅是为了创造价值吗？也不是，但是价值应该也是检验一幅画成功的标准之一吧，不然画家拿什么生活？是谁在偷听我上课呀？让我看看你的画。对不起，我不该偷听你讲课。你让我看看你的画，我就原谅你。我画的不好。不愧是偷听了我一周的课，这幅画我给你打90分。想得100分吗？你好，我叫池征。老师好，我叫顾夜白。你这么喜欢画画，怎么不跟外面那些小朋友一样学画画呢？我家交不起学费。老师觉得呀，在画画面前，钱是最不重要的。你很缺钱吗？今天先到这儿吧，你明天再来吧。那你的，那我先走了。老师，我到底该怎么办？嫂子，我回来了。对呀，你这么晚才回来？别提了，我今天闯大祸了。你不是去打工吗？能说什么大祸？我今天不小心把一个同学给撞骨折了。所以说你今天是去照顾骨折病了？是啊，累死我了。你就照顾一天啊？这么严重啊？对呀，都包扎成一个球了，还不知道什么时候能痊愈呢。哎，行，等等，大半夜的干嘛呢？哎呀，不是俗话说吃什么补什么吗？我就去买了点排骨，明天给他煲个汤，希望他能赶紧痊愈吧。嗯，有情况，这么殷勤，是不是撞了个帅哥？我都把他撞成那样了，总得对他负责吧？没否认，看来真是个帅哥。哎，哈。你这两天又是被告白，又是 pose， 又是被组宿舍的，
你走桃花运啦，小圆圆。怎么了？你这两天打工的不知道，可精彩了。回来的时候我会带上的。如果告诉你们这三个是同一个人，顾夜白，虽然你说话让人讨厌，但是我会负责的。这个是我做的三明治，这个是我煮的大骨汤，这个是我熬的粗粮粥。你想先吃哪个？我没有吃早餐的习惯。你不用这么费心，你只需要每天过来。那不行，既然你受伤期间是我照顾，我就得对你负责任。不吃东西哪有力气好啊。我没胃口，你自己吃吧。一个人吃哪有滋味，两个人分享才更美味啊。快吃吧。叶白啊，妈今天晚上加班。你要是不领情的话，那我只能把它扔掉了。怎么样，好吃吗？嗯。哦，顾夜白，我突然想起来，这个是我刚才吃过的。逗你玩的，我没碰过。干杯。吃啊。还记得上次跟师姐一起来喝咖啡，还是你大四的时候。子健，你今天请我来，应该不是喝咖啡而已吧？上次师姐回学校主持，我也没能好好跟你说说话。这么说，我还没有谢谢你的花呢。花还不是小事儿吗？怎么，还是想问我国青的事情吗？真的是什么都逃不过师姐的眼睛。子健，我知道你有些不服输，但是在你同学之中难得有一个人能够跟你一较高下，你不觉得很有挑战性吗？师姐说的是，所以我才很期待能够看到她的得奖作品。对了，师姐，其实今天来还有另外一件事情想求你。我们系最近有一个去欧洲顶级画室学习的机会，我想要增加自己的筹码，所以我很想知道一心画廊的秋季展览是不是还在征集作品。如果我的画能够有幸入选，我想我一定有机会拿到那个名。子健，你这么优秀，肯定有很多画廊愿意和你合作的。师姐，可是只有一心画廊才有这样的实力啊。我们秋季展览在国青金奖公布之后，我们画廊已经决定展出那位得奖者的作品了。环姐，你可是越说越让我好奇了。好奇金奖作品会有多惊艳吗？我只是很好奇，在我的同学里居然有人让你这么看重。你这么说，我就当你是夸我有眼光了。
那看来我也得更努力了。好好加油吧。刚刚明明看到了一点颜色，现在为什么又看不到了？顾夜白，在画什么？你走路怎么没有声音啊？我是想让你看一下，我画完了。怎么样？还行吧。其实我倒是觉得色彩可以再明亮一些，有些地方颜色还是有点深。你看我把这么多颜色混到一起，是不是非常符合绘剧这个主题？我现在什么也看不到了。顾夜白，你怎么了？你怎么了？需不需要我送你去医务室啊？解释什么？就算我撞你是我不对，那你也没必要这么骗我吧？不是，这个怎么？我只是你跟你朋友串通起来把我耍得团团转，很好玩是吗？你看我到处打杂，到处忙活，很有趣是吗？林子夜，你出的好主意，回去我再跟你算账。请你让开，王总。我承认，我找你当模特只是个借口，但是。我真的有非常非常重要的事情，请你帮忙。你上次重新配色的那幅画，我真的非常喜欢。我很久没见过那么美的配色了。我就是凭感觉随便乱画的。不，你是凭对色彩的感知度画出来的。所以我一直想问你，那样的颜色你是怎么调出来的？你上次跟我说过，那是你看世界的方式，所以你可以教我吗？我找你有事，我想了解你，我想知道你眼中的世界是什么样子的。哦，原来他是这个意思啊。等一下，你的意思是你一个学油画的来问我一个学法语的怎么上色？没错，所以我一直忍着，不知道该怎么跟你开口。哦，原来是怕在业余的面前丢份儿啊。但炸伤也太损了吧。这位同学，一码归一码，就算是这样，那你骗我也是不对的。你还可以给我当模特吗？都几点了，你还在这儿？你的骨折病人能不用去伺候了？别提，我大骨头算是白熬了。干嘛？营养不足恶化了？是营养过剩。我不管。路悠言，我上次说的话都是真心的，你可以考虑一下吗？哎，还说你们没情况，吓死
跳出什么真心的了？还是上次说的不够劲爆啊？哎呀，哎，说真的，我还没有见过那么耿直的人呢。骗他，你说什么？打球，走，打球去了。他们怎么了？今天是篮球赛的开幕。大一大二的就是有活力，不像我们离校的日子一天天的近了。苏珊部长，是谁老说自己永远十八岁的？十七。哎，反正闲着也是闲着，我们去凑个热闹呗。哎呀，别了，走吧。魏子健人气还挺高，小兰，他今天肯定是错药了。那次跟我打球的时候，看了我球都接不住，肯定被我精湛的球技吓得，真的。你球技精湛，你怎么不上了？对呀，龙力凭什么找上？可能是因为你球技太好了，怕抢他风头吧。是这样的，就你懂我。来看球的，老玩手机干嘛呀？快点了，悠言，一年一度的篮球赛，我要跟我开场啦！不知道哪位学姐刚刚还在感叹光阴一逝来着，看篮球赛嘛，就跟看演唱会一样，嗨起来，走！场一样还能速写啊，厉害啊！怕什么呢？不会是魏子健吧？心情不错，我等你回复。加油加油！他怎么知道我心情不错？加油加油！你走吧。加油加油！什么？小虫？加油！小虫啊！他不是去图书馆了吗？是不是男的女的？他好像是一个人来的。
那他干嘛瞒着我们啊？不知道，是搞不懂学霸。中场休息。爷爷，我们中场休息了，我们也过去看看吧。啊，不了，太挤了，我们还回去吧。哎，走嘛走嘛，在这多无聊，不如凑热闹。走。珊珊，人太多了，没事的，没事，那边热闹。走，哎，这封信，哎，同学，哎，不好意思，哎，这位同学，你怎么能随便把别人的信给打开？姑娘，自己敢写不敢给别人看？不是。这个干脆我念给 everybody 听吧，好不好？不是，哎，致子健，展信佳。同学，你这是不尊重他人隐私。不知道你这封信会不会看？不过没关系，我鼓足勇气写了这封信，只是因为我面对了喜欢你的信。子健，这位美女给你写的情书啊。不是我写的，信不是我写的。哎，我知道这对你来说很困扰，我也告诉过自己不要。什么叫尊重别人？你应该从头学学。少管闲事。把信给我。把信给我。够了，都是同学。哎，他不是在宣讲会后台被表白的那个吗？天哪，跟他表白的那个不也是有话系的吗？不得了不得了，这回可杠上了。谢谢啊。情书还给你。这个真的不是我写的，我都说了这就是个误会。这是什么？这个可以还给我了吗？这个可以送给我吗？我随便乱画的，你要喜欢，送给你吧。嗯，那作为答谢，你之前骗我骨折的事情，就一笔勾销了，咱俩扯平。还有，你说的那件事情，我可以答应。你刚才在篮球场那封情书，算了。你到底想问什么？没事。
今天没状态，不画了。没状态？你是不是心情不好啊？不是，就是没状态，画不出来而已。你才画了五分钟，哪有这么快进入状态？要不你先慢慢找找灵感，反正我今天没事的。我有事，而且灵感也不是那么好找的。是不是我哪里做的不好？如果是我的问题的话，是我自己的问题。你先回去吧，今天的钱我还是会给你的。你既然没画出来，这钱我不能要的。那你先休息吧，我先走了。今天这堂课呢，是户外素描写生。今天条件不错，阳光、透明度，非常符合我们今天呢这堂课的标准。有没有上来演示演示的？哪位自告奋勇？老师还用自告奋勇吗？当然是顾夜白，顾夜白，顾什么白？啊！好，你们家剑上，上呀，子健，子健上啊，子健，我哪有什么师范水平啊？哎，你不行谁行啊？赶紧上吧，快！就你行，快上吧，快去啊。好。子健，我喜欢你心中藏了许久的秘密。我只是法语系的一名很普通的女生。顾夜白，顾夜白，在那发什么愣啊？来，上来试试。来，小白，展现一下，惊他们一下，来。你们家见。接着画吧。顾夜白，帮我拿一下那个黄色的包呗。
哪个黄包啊？就蓝包和黑包中间那个啊。你自己去拿呗。他们离得近，拿一下怎么了？让你拿你就拿，磨磨唧唧的。我帮你拿。妈的，人家在那专心画画呢，在那儿。